鹏哥怎么了？鹏哥，鹏哥你怎么了？鹏哥，吼，不要烦我。有什么烦恼可以跟我说嘛？我跟你讲，上个礼拜我去台东，哇，看到那些释迦掉满地耶，我真的替那些释迦农夫我感到好愤怒。释迦他怎么了？黄老板，我从刚刚那边这样走过来，怎么释迦都掉满地耶？为什么？没办法啊，今年遇到了天灾还有人祸啊。哪有啊？天灾，台风又没有进来。经历了天平与圆规台风，哦，虽然没有进来，但是风还是很大，然后对果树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那人祸呢？中秋节的时候宣布没有外销了。啊，对哦，政策问题。那我们之前每年大概90%以上是仰赖对岸出口，那今年没有办法过去，那怎么办？还是涨那么多啊？怎么办？就是你看到的这么办了，为什么地上会那么多？哦，因为连采收的成本都不够。对。你看是不是很惨？确实蛮惨的。那有什么方法？其实释迦可以衍生出很多创意料理。哦，怎么做？不然等一下我带你做做看。好，走。走。这是来自台东的释迦，要做料理，当然交给你喽。等一下我先来示范释迦创意料理如何开始。第一步，第一道释迦春卷，先把它沾湿一点点。我没有上色，奈安呢？好，来鹏哥，我们来一个断面秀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翻给大家看。哇，漂亮，对不对？赞。哈啊，奈安呢？来试一下。还不赖，好好吃。甘甜甘甜。其实蛮好吃的。接下来第二道料理，顶级草式牛排佐释迦咖喱。这油好漂亮。对，大概这个要煎几分熟会比较好？一般都是 medium， 就是5分熟是最好。哇，漂亮漂亮漂亮！对对对，然后把那个血水封在里面。对，等下那个肉质就会很香，对，好吃，很甜。哇，好，我们用蒜片来点缀一下。哇，好漂亮！好，我们现在做释迦咖喱酱。加上我们的释迦，再加上我们的马铃薯，为了颜色来点红萝卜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酱，对，跟一些释迦，好，稍微淋在我们的牛排旁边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光看起来就很棒。要吃一口牛肉，再吃一口释迦，去油又解腻。而且试试看，多了释迦的甜味在里头。第一次吧，我先吃看释迦。非常好吃。接下来第3道料理，释迦爆牛肉。哇，听起来就很厉害，很牛逼哦。那我们爆起来吧。爆起来，爆牛肉，洋葱，爆香。哦，帮我来一点盐吗？来一点盐。来一点盐吗？恰，再一点胡椒，黑胡椒，多一点层次。现在就要下我们的牛肉片。快熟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来下我们的释迦。来，正宗台东释迦，全部哦，下。最后再补几刀。好了。上菜。哇，来试吃一下刚刚的成果，要刚好夹到2个都有。我觉得你把它切成这样也很棒，很棒，对吧？扑鼻香，怎么样？好吃，真的吗？加上黑胡椒下去，提了它的香味之外呢，还有一点点甜甜的，然后再加上吃起来不会这么油腻。好吃。好吃。
下一集我们会带大家去哪里呢？长腿叔叔的餐车，我们敬请期待。